最近看了一本很有趣的书，书名是 Face to Face with the Face， 是由一个牙科医生写的。虽然说书中大部分介绍的都是牙齿和口腔，但是呢，它不光局限于口腔的问题，它把牙齿和全身的各个部位的出现的问题结合在了一起，包括和我们平时所了解到的颅底疗法也有一定的关联。那么我会用几期视频来给大家详细讲解一下它大概的逻辑。我们今天就挑一个很有意思的话题来讲哈，其实呢，你的步态和你的整个的牙齿有着非常大的联系。现在可以跟着我一起做一个小实验，当你的牙齿咬合的时候，如果力量集中在右侧，你会发现身体会整体的向右偏移重心，而当你的牙齿咬合力量集中在左侧，你会发现你的身体的重心会慢慢的偏移到左边。有研究显示，你右侧的颞肌咬肌的激活比例其实是和你右侧足部的压力占比成正相关的，也就是说你咬的越偏，身体的重心就会越偏，步态也会越偏。而且从解剖方面来看的话，我们牙齿和足部它是有对应关系的。我们的后盘牙呢，其实就代表着我们的脚后跟，那么我们的这个前面的虎牙还有门牙呢，就代表着我们的脚趾。所以如果你的后侧的盘牙没有办法去参与正常的咬合，那么你行走的时候就没有办法完成正常的足跟落地，而是更多的用你的前脚掌去落地。而前脚掌落地的模式呢，会引发一系列的连锁反应比如说去打乱骨盆的正常交替的摆动包括破坏我们正常的行走节奏，以及包括我们走路的时候足部没有办法完成从足跟到足弓再到脚趾的这样一个循环。所以说如果你有长期单侧磨牙或者是习惯性的单侧咀嚼的习惯呢，你一定要去好好的检查一下你的步态问题。下一期呢，我们来讲讲我们的口腔下颌是如何影响我们的骨盆位置的。感兴趣的话可以点赞关注，记得收藏哦。